冰箱是每个家庭的必备电器之一，它解决了人们保存食物的问题。它每天24小时都在不间断运行。但是夏天里，很多用户发现电费莫名的多。除了空调需要大量耗电，冰箱为什么也耗电那么多？对于冰箱的耗电量，消费者在使用过程中也有不少疑问。冰箱一天耗多少电？冰箱耗电量又跟哪些因素有关呢？今天小编就跟大家聊一聊冰箱的耗电问题。说到家里的冰箱，相信大家都很熟悉吧？家里冰箱总会出现耗电量非常大等情况。到底冰箱出了哪些问题？很多朋友都还不清楚。请一个维修工上门检测，至少要花300块钱上门费。我们可以用上这个方法，轻松检测冰箱的问题哦。接下来，我们用这张钞票来检测一下。将钞票夹在冰箱空调里面，然后抽拉。如果说很轻松就能抽拉出来，证明冰箱封条密封线已经出现密封不紧等情况，很容易出现漏气、跑气等现象。为什么说用一张钞票就可以轻松检测？如果说钞票很轻松就能抽出来，证明冰箱封条密封性以及密封不紧了，出现了变异、老化等现象。外面的热空气很容易跑进冰箱内部，加速一个热循环。冰箱压缩机频繁启动，就出现耗电量增大的情况，同时会出现结冰、泄霜等现象。这是因为冰箱空调使用的时间长，封条已经出现老化冰硬的现象。接下来我们需要把封条拆卸下来，进行下一步处理哦。接下来准备60度左右的温水，将冰箱封条给它放进去浸泡30分钟。在浸泡的同时，一定要在里面倒上一些白醋。接下来搅拌均匀，让它慢慢的浸泡。我们应该准备60度左右的温水，就可以快速恢复冰箱封条的一个密封性。因为封条，如果我们用热水来恢复的话，热水倒下去很容易将冰箱封条泡软烂。如果说冷水的话，会加速它变干。便用60度左右的温水，刚刚好加一点白醋，可以软化冰箱封条棉污垢，可以快速的将棉污垢给它溶解出来，同时可以快速清洁干净，这样冰箱封条使用起来更加的干净卫生。浸泡3分钟过后，大家可以看到冰箱封条变得非常的有弹性了，已经恢复它的密封性，恢复它的弹性了，没有干硬了。接下来大家可以看到里面的油渍污垢通通泡出来。然后我们准备废旧牙刷给它刷拭一下，因为牙刷的刷毛非常的柔软，不会损伤到冰箱封条。我们将脏的部位给它刷拭一下，就可以快速的将里面的污垢刷拭干净哦。接下来我们直接用干毛巾将冰箱封条上面的水分擦干，擦干之后就可以进行下一步处理了。接下来我们给它安装上去，安紧就可以了。冰箱封条安装好之后，用上前面的方法，我们现在来检测一下。大家可以看到钞票非常的紧的，很难给它抽出来，这是因为冰箱封条它密封性又非常的紧了，这样不会出现漏气、跑气等现象。冰箱使用的过程中不会出现结冰、结霜等现象，也不会耗电。如果冰箱封条出现了问题，下次可以用一张钞票就很轻松检测，是不是非常的棒？如果您觉得有用，别忘了转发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你的分享可以帮助到更多有需求的人哦。